国会改革复议案，立法院5月21号表决大战，青岛东路被一分为二，这一头是青鸟，而另外一头则是蓝鹰，就怕双方会有个冲突意外，北市警方严阵以待，就怕任何擦枪走火，因为不止青鸟，蓝鹰支持者也要到立法院外头。台北市警局打算出动500名警力，6月21号表决当天，300名警力在现场，200名则随时待命。两兆团体参加集会的现场。我们都有加强我们主裁的一个阻隔，警方也对立院周边进行交管，青岛东路、济南路全面已经管制通行。21号蓝鹰聚集，则扩大管制青岛东路、中山南路，是人潮溢出，随时机动管制。但委员也得做好自保，尤其壁垒分明之际，总不能出现乌龙情形。要进空质询台看背影，把国民党立委王鸿薇认成民进党立委吴思瑶，这种乌龙在立法院内可以很快排除，但院外不同立场的民众直接开骂，可就误会大了。弄个法箍呢，就是比较清凉一点。那一层理由是，居然有人觉得我的发型跟王鸿薇委员有点像。明天我们要进场投复议案，大家都带着这个青鸟的加持的幸运手链。是我在跟吴思瑶谈起的时候，他说他妈妈都觉得我们两个长得很像。只要看到我们这个蓝背心，就是知道我们是正宗的蓝鹰。外形提高辨识度，就怕支持者傻傻分不清楚，无差别攻击。但在表决前，蓝绿热身赛已经悄悄快打。放睡袋又如何呢？怕有睡袋嘛，只是想要把主席台当成录音室嘛。传出洪胜汉要带睡袋过夜一场，手上却没见到任何睡觉用品。副总召一接到消息 ，call out 党团成员排班回来守一场，就怕一个大意被绿营夺得先机。TVBS 新闻李国政、李明辉、陈苑廷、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